家好，我们是第二组。那我们的队名就是Jungle队，然后我们的丛林Jungle 拍谁啊？英语不对了，你搞成丛林队的啊？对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我们的队呼，预备开始。你好。这边是第一张图，对，但是这个图。那我们的布基他之后就是看到外面的世界很美好，所以我们布基就决定要回去山洞，然后告诉他的朋友外面的世界有多么美好。可是他的朋友完全都不理他，然后就是觉得说布基背叛了我们，不要理他。然后布基就被他们赶出来了。赶出来就是他们又是用一阵拳打脚踢的，然后可是布基完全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他觉得不知道为什么他的朋友要这样对待他，明明外面的世界都很美好，你们都不听我说这样子。然后他就很沮丧的往前面走，然后就慢慢走，然后一边很沮丧，因为他被朋友打，他就一直在想说为什么我朋友要这样对我。在非常沮丧的时候，他看到一座山洞，然后山洞里面就是他就想说，这个山洞里面是什么？可是他在想说他要不要进去，因为毕竟那是别人的山洞，就是他也没有去过别人的山洞。他在想说会不会又遇到同样的情形，就是他的朋友，就是会不会又被人家这样殴打这样子。可是他觉得他必须要把外面的世界很美好的事情告诉每一个山洞人，所以他就鼓起勇气进去了这个山洞。然后他就从那边走进去了，然后他就看到2个山洞里面的人，然后他就努力的跟他们说：“你们好，你们不要害怕，我叫布基。我是来自另外一个洞穴的朋友，希望你们可以跟我一样，到处到外面看看外面美丽的世界。”然后就是他们还在思考他就是布基说的话，可是布基发现了那个另外一个族群里面有那个竹篓，他们编织的那个竹篓，然后他就心想说：哇，我已经来到老人所说的西边的世界，就是竹篓的那个山洞人。所以他就更努力、更积极的要告诉他们，就是你们一定要就是很努力的推广外面的世界很美好。然后接下来啊，他们都已经同意他说的话了，所以布基已经说服那个西边族群的他们就一群人拿着竹篓，决定要往东边族群的那个山洞走，因为他要就是把老人所说的话，就是都一起，就是把东边跟西边的人一起聚集起来这样子，然后他们就往就是东边的山洞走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塔，然后东边呢已经来到了东边。那东边呢，就是因为东边是拿竹篓的比较凶，你看太阳都比较凶。然后布基也是一样，就是想说拿着那个西边的竹篓，然后里面装苹果，然后走进去东边就是东边族群的那个洞穴里面，然后他们就是用那个长矛这样子，还有他们里面有烤那个鸡腿。然后他们就是一群人，就是也是很努力的在说服东边族群的朋友这样子。然后皇天不负苦心不羁，所以他们终于就是大家一起都走出去洞穴了。然后大家也都在外面就是玩得很开心。可是布基心里一直很疙瘩，因为他的朋友还没有出来。然后他们就是决定说，就是用长矛上面挂着山猪，然后用竹篓提着苹果一起进去他们原本的那个山洞，去找他们的更好的朋友。然后这是他们最原始的朋友，然后他们就在那边一直解释，然后就过得非常快乐的日子。后来就是你看有大象出来了，还有苹果，还有彩虹，还有熊熊，还有海鸥哦，所有的还有小白兔，所有的一幕都是非常的美满的，没有吵闹声，都只有欢笑声哦，就像我们的Jungle一样，Jungle。谢谢。